彼得前书第一章，耶稣基督的使徒彼得写信给那分散在本都、加拉太、加帕多加、亚细亚、必推尼寄居的，就是照父神的先线被拣选，借着灵得成圣洁，以致顺服耶稣基督，又蒙他血所洒的人，愿恩典平安多多的加给你们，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曾照自己的大怜悯，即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，重生了我们，叫我们有活泼的盼望，可以得着不能朽坏、不能玷污、不能衰残，为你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。你们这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人，必能得住所预备到末时要显现的救恩。因此你们是大有喜乐，但如今因百般的试探暂时忧愁，叫你们的信心既被试验，就比那被火试验仍然能坏的金子更显宝贵，可以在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得住称赞、荣耀、尊贵。你们虽然没有见过他，却是爱他，如今虽不得看见，却因信他就有说不出来满有荣光的大喜乐，并且得着你们信心的果效，就是你们元魂的救恩。论到这救恩，那预先说你们要得恩典的众先知早已详细的寻求考察，就是考察在他们心里基督的灵，预先证明基督受苦难后来的荣耀是指着甚么时候并怎样的时候。他们得了启示，知道他们所服侍的一切事不是为自己，乃是为我们。那靠着从天上差来的圣灵传福音给你们的人，现在将这些事报给你们，天使也愿意详细查看这些事。所以要束上你们思想的腰，谨慎自守，盼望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所带来给你们的恩，一直到底。你们既做顺命的儿女，就不要效法从前蒙昧无知的时候那放纵私欲的样子。那照你们的既是圣洁，你们在一切行为上也要圣洁。因为经上记着说，你们要圣洁，因为我是圣洁的。你们既称那不偏待人、按个人行为审判人的主位父，就当存敬畏的心度你们在世寄居的日子，知道你们的赎，脱去你们祖宗遵照遗传所传流虚妄的行为，不是凭住能坏的金银等物，乃是凭着基督的宝血，如同无瑕疵无玷污的绵羊羔之血。他在创世以前固然是预先被神所定的，却在这末时才为你们显现，你们也因着他信那叫他从死里复活又给他荣耀的神，叫你们的信心和盼望都在于神。你们既因借着灵顺从真理洁净了自己的心，以致爱弟兄没有虚假，就当以纯净的心彼此切实相爱。你们蒙了重生，不是由于能坏的种子，乃是由于不能坏的种子，是借着神活泼永存的道。因为凡有血气的尽都如草，它的美容都像草上的花，草必枯前，花必凋谢，唯有主的道是永存的。所传给你们的福音就是这道，彼得前书第二章。所以你们既除去一切的恶毒、诡诈并伪善、嫉妒和一切毁谤的话，就要爱慕那纯净话语的灵奶，像才生的婴孩爱慕奶一样，叫你们因此渐长。因为你们已经体验过主是满有恩典的，主乃活石，固然是被人所弃的，却是被神所拣选所宝贵的。你们来到主面前，也就像活石被建造成为灵宫，做圣洁的祭司，借着耶稣基督奉献神所悦纳的灵祭。所以圣经上也说，看啊，我把所拣选所宝贵的房角石安放在西安，信靠他的人必不至于暴愧。所以他在你们信的人就为宝贵，在不顺从的人就为匠人所弃的石头，正做了房角的头块石头，又做了绊脚的石头，跌人的磐石。正是那些既不顺从就在道理上绊跌之人，他们这样绊跌也是预定的。唯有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，是有君尊的祭司，是圣洁的国度，是特选的子民，要叫你们传扬赞美他，就是那照你们出黑暗进入他奇妙之光的。你们从前算不得子民，现在却做了神的子民，从前未曾蒙连续，现在却蒙了连续。亲爱的弟兄啊，你们是客旅，是寄居的，我劝你们要禁戒肉体的私欲，这私欲是与元魂征战的。
你们在外邦人中应当品行端正，叫那些毁谤你们是作恶的，因看见你们的好行为，便在鉴察的日子归荣耀给神。你们为主的缘故，要顺服人的一切制度，或是在上的君王，或是君王所派伐恶扬善的臣宰。因为神的旨意原是要你们行善，可以堵住那糊涂无知人的口。你们虽是自由的，却不可借着自由遮盖恶毒，总要做神的仆人。务要尊敬众人，爱弟兄，敬畏神，尊敬君王。你们做仆人的，凡是要存敬畏的心顺服主人，不但顺服那善良温和的，就是那乖僻的也要顺服。倘若人为叫良心对得住，神就忍受冤屈的苦楚，这是可喜爱的。你们若因犯错受责打，能忍耐，有甚么可夸的呢？但你们若因行善受苦，能忍耐，这在神看是可喜爱的。你们蒙召原是为此，因基督也为我们受过苦，给我们留下榜样，叫你们跟随他的脚踪行。他并没有犯罪，口里也没有诡诈。他被骂不还口，受害不说威吓的话，只将自己交托那按公义审判人的主。他被挂在木头上，亲身担当了我们的罪，使我们既然在罪上死，就得以在义上活。因他受的鞭伤，你们便得了医治。你们从前好像迷路的羊，如今却归到你们原魂的牧人与监督了。彼得前书第三章。照样，你们做妻子的要顺服自己的丈夫，这样若有不顺从道理的丈夫，做妻子的也可以不借着道理，乃借着妻子的品行赢得他们。这正是因看见你们有贞洁的品行和敬畏的心。你们不要以外面的辫头发、戴金饰、穿每一位装饰，只要以里面存着长久温柔安静的心灵为装饰，这在神眼前是极宝贵的。因为古时仰赖神的圣洁妇人，正是以此为装饰顺服自己的丈夫，就如撒拉听从亚伯拉罕称他为主。你们若行善，不因恐吓而害怕，便是撒拉的女儿了。你们做丈夫的也要按知识和妻子同住，因她是较软弱的器皿，与你一同承受生命之恩的，所以要敬重她，这样便叫你们的祷告没有阻碍。总而言之，你们都要同心，彼此体恤，相爱如弟兄，存慈怜谦让的心，不以恶报恶，以辱骂还辱骂，倒要祝福，因你们是为此蒙召，好叫你们承受福气。因为经上说，人若爱生命，愿见美好的日子，需要禁止舌头不出恶言，嘴唇不说诡诈的话，也要离恶行善，寻求和睦，以心追赶。因为主的眼看故意人，主的耳听他们的祈祷，唯有行恶的人，主向他们变脸。你们若是效法良善，有谁害你们呢？你们就是为义受苦，也是有福的。不要怕人的威吓，也不要惊慌，只要心里尊主神为圣。有人问你们心中盼望的缘由，就要常做准备，以温柔敬畏的心回答个人，存着无愧的良心，叫你们在何事上被毁谤为作恶的，就在何事上可以叫那诬告你们在基督里有好品行的人自觉羞愧。神的旨意若是叫你们因行善受苦，总胜过因行恶受苦。因基督也曾一次为罪受苦，就是义的代替不义的，为要引我们到神面前。在肉体中他被致死，然而借着灵他复活了。他借此也曾去传道给那些在监狱里的聆听，就是那从前在挪亚预备方舟神容人等待的时候不顺从的人。当时进入方舟，借着水得救的不多，只有八个人。这水所表明的禁理，现在借着耶稣基督复活也拯救我们。这禁理本不在乎除掉肉体的污秽，只求在神面前有无愧的良心。耶稣已经进入天堂，在神的右边，众天使和有权柄的并有能力的都服从了他。彼得前书第四章。基督既为我们在肉身受苦，你们也当将这样的心智作为兵器，因为在肉身受过苦的就已经与罪断绝了。你们存这样的心，从今以后就可以不从人肉体的情欲，只从神的旨意在适度余下的光阴。
因为往日随从外邦人的新异形邪淫、恶欲、醉酒、荒宴、群饮，并可恶拜偶像的事，时候已经够了。他们在这些事上，限你们不与他们同奔那放纵无度的路，就以畏怪毁谤你们。他们必在那将要审判活人死人的主面前交账。为此，就是死人也曾有福音传给他们，要叫他们的肉体按着人受审判，他们的灵性却靠神活着。一切事物的结局近了，所以你们要谨慎自守，警醒祷告。最要紧的是彼此热切相爱，因为爱必遮掩许多的罪。你们要互相款待，不发怨言。个人要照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侍，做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。若有讲道的，要按着神的圣言讲；若有服侍人的，要按住神所赐的力量服侍，叫神在凡事上因耶稣基督的荣耀。原来颂赞权柄都是他的，直到永永远远，阿们。亲爱的弟兄啊，有火炼的试验临到你们，不要以为奇怪，似乎是遭遇非常的事，倒要欢喜，因为你们是与基督一同受苦，使你们在他荣耀显现的时候也可以欢喜快乐。你们若为基督的名受辱骂，便是有福的，因为神荣耀的灵常住在你们身上。他们毁谤基督，你们却荣耀基督。你们中间却不可有人因为杀人、偷窃、作恶、好管闲事而受苦。若为做基督徒受苦，却不要羞耻，倒要因这名归荣耀给神。因为时候到了，审判必要从神的家起手。若是先从我们起手，那不顺从神福音的人将有何等的结局呢？若是一人仅仅得救，那不前进和犯罪的人将有何的可战呢？所以那照神旨意受苦的人要一心为善，将自己元魂交与那信实的创造主。彼得前书第五章，我这座长老做基督受苦的见证，同享后来所要显现之荣耀的，劝你们中见与我同做长老的人，务要喂养在你们中间神的群羊，按着神旨意照管他们，不是出于勉强，乃是出于甘心，也不是因为贪财，乃是出于乐意，也不像做神产业之主，乃是做群羊的榜样。到了大牧者显现的时候，你们必得那永不衰残的荣耀冠冕。你们年幼的也要顺服年长的，就是你们众人也都要穿上谦卑，彼此顺服，因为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恩给谦卑的人。所以你们要谦卑服在神大能的手下，到了时候他必叫你们升高。你们要将一切的忧虑卸给神，因为他顾念你们。务要谨守警醒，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行走，寻找可吞吃的人。你们要用坚固的信心抵挡他，因为知道你们在世上的众弟兄也是经历这样的苦难。然而那赐诸般恩典的神，就是那增召我们因基督耶稣的享他永远的荣耀，等你们暂受苦难之后，必使你们得以完全，坚固你们，赐力量给你们，使你们立稳。愿荣耀与权柄归给他，直到永永远远，阿们。我略略地写了这信，托我所看为忠心的兄弟希拉转交你们，劝勉你们，又证明你们所站立的这恩典是神的真恩。在巴比伦与你们同盟拣选的教会问你们安，我儿子马可也问你们安。你们要用爱心彼此亲嘴问安，愿平安归于你们凡在基督耶稣里的人，阿们。